诊所里患者多到没位置坐，一个个看起来都病恹恹。你还有很深的痰，但是痰的量整个少很多。年前病毒大爆发，好多人生病，剧烈咳嗽、发烧，不少诊所都必须提前30分钟停止挂号，搭配加班才能消化来看诊的患者。像这位从事幼教业患者就被小朋友传染，就是蛮多小朋友都在咳嗽。你应该是被他们传染，应该是。之前有回诊嘛，今天赶快回来看，因为抗生素要吃，需要赶快看好。对。也有人是复诊，希望过年前康复，别带病过年。流感、诺罗、腺病毒、梅将军轮番上阵下提醒，多数诊所开业到除夕夜，一路休诊到初5、初6才看诊，停诊5天时间。病毒肆虐下，如果有病征，年前来趟诊所外也准备好常备药。过年的这段时间的话呢，因为的话呢，医疗院所的话呢确实是休诊的比较多，请大家可以预备先储备一些药物，准备一些发烧啦、咳嗽、流鼻涕那个呕吐、头晕、肚子痛、拉肚子这些基本的配备。9天长假，不少人也选择出国。要是在日本发烧，医师建议除了民众常买的西药外，日本也有中医汉方退烧药、银翘散和葛根汤可以救急。如果你真的是在现场的时候，你没有拿到台湾的这些医生给你的这些药物，你临时发作的话，那你吃一些那些是可以的，但是不要忘记你吃了之后，你可能你的病还没有好，还是要过来找医生来做诊治。最好回国还是看诊根治，免得留下病根，以后免疫负债大爆发，苦日子至少还要持续好些年。东新闻张成富嘉欣在台北采访报道。